今天带你看个别的，这风景怎么样？又不堵车，还没人追尾，更没小三轮撞咱。赏个景，看个花，就是耳朵乌拉拉。这800花的可真值。哎呦，又看到有人闯红灯了。大货车正常左拐，目测车速每小时10千米。突然黑号的以每秒10千米的速度冲了上来，车子当场冒烟，连大车的备胎都干掉了。这个时候我猜司机还没醒，大车司机嘴里喊了100句96226，村庄小路一定要远离大爷，尤其走起来扎巴扎巴的。车主的一声鸣笛就是提醒大爷该走路中间了。完了，最后3个门牙也摔掉了。注意看，又是岔路口，尿急想进服务区。咱们判断的是他要拐进去，结果他一动不动，害得咱们撞了2辆车子，根本刹不住啊！来看这个，旁边还停了个小货车，对向大车以为他是逆行，为了躲避他来了一个神龙摆尾，撞到了骑车人。完了，头盔也挡不住这高级暴击伤害。注意看这个，突然被后车追了尾。这明明那个猪魔狗。车子上还有一家老小，幸好车子没有侧翻。正常停车等待也要多看看后视镜，注意看后面。我日你他妈好哈子！有大车的地方就有危险的存在。绿灯时间，小三轮又闯红灯了，刚好咱们挡住了右车的视线，根本看不到小三轮的踪迹。完了，老头带着老伴闯红灯，路都不看，他感觉他的小三轮比小汽车跑得还快。就此饮食一熟，大爷不得了，一声喇叭就撂倒。祝你出行又平安，点个关注，赞不赞？谢谢。